你帮我看一下，我填的炮弹上到上端顶端的炮塔了，是不是？我的也进去了。没关系，这进去转。都进去了吗？对，因为它现在会到的中程炮塔这个地方。那如果是真的战争的时候，就哎这边就要没有没有战争的时候，等一下我们会试验，等一下我们会做一个，它是机械做动。哦，有机械，机械做动，因为它的动作会很快，所以你们只要看这个地方弹进去的上去的动作。出海不到五分钟，已经有人呕吐了，而且是摄影师，很像坐飞机的时候你遇到乱流，然后郭彦均应该已经说出我们三个人的心声了，就是如果你正在海军服役，如果你曾经是海军，我们真的觉得你很厉害。我不行了，你不要。身为离乡背景的海军男儿，在远航漂泊的军旅生活中，除了克服各项严苛的战备操演训练之外，还得努力适应海上险峻环境带来生理上的种种不适，各种辛劳可见一斑。而相较于张骞军舰，采穿浪式双船体设计的沱江军舰，其船身相对较小，两侧船身遭遇浪涌具有时间差，因此船只摆荡的频率高，周期短，就连许多习惯传统船只摇晃方式的官兵都得要一段时间才能够重新适应，更遑论首次踏上沱江军舰的艺人们。恶劣海象造成的剧烈摇晃，让晕船不适的艺人们集体面临崩溃。扫戏三科目，本次科目执行鱼雷空爆试验，宣读安全规定。鱼雷自发射管依标准装卸程序取下，空爆时需将管口至人员梳理，人员不得站立尾堂。人员就部位，准备。一二三，一二三。好，慢一点，慢一点。好，再来一点，再推一点。一二三，好停。好。一二三，停。往前后，再转，前面转，转，好，放慢，鱼雷下，扶着，好，1、2、3 ，OK， 好，来正面，往，往这个方向，再往那边再后退一点，再往后退一点，来，好，翻过去，往我这个方向转，好，来吧。250公斤，八个人一起通力合作，其实还好。对，重点是他们是实弹，对，他不是训练弹。所以呢，他刚刚教官有告诉我们，不可以戴戒指、手表，任何身上有磁性的东西，对，可能会诱发炸弹的那个鱼雷的爆炸。对，很危险。对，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装弹。好，我们现在开始来检查发射管。来，我们先取下管口盖。好，我们现在打开后工作手孔盖，将预置插头机械往前搬。好，如果发射正常，它会往回收回去。好，过来将固定插销拔除，将控制阀配变，将置板打开。好，准备发射配变完成。好。哎，我们实际上在做空爆的时候，会让船舰知道，说我会确认目前这个地方没有其他的船，或其他船员，这边都要撤离的，我才会做。通常你刚说我们船上有40多人，那40多人的餐，我们要多少人备料？要多少人？对。我们通常只有一个人在做备料，一个人在做备料，要准备40人餐。对。超演超演，
本舰四队出舱遭飞弹破片击中，血班速前往抢救。本舰四队出舱遭飞弹破片击中，血班速前往抢救。灾区无人伤亡，灾区无爆炸情形，永福有一系列海洋充足，血班快抢救。同志们，跟你们说。加射中！加射中！加射中！好！好！土肉完备！土肉完备！超严超严！本舰四队出舱遭飞弹破片击中，血班速前抢救。本舰四队出舱遭飞弹破片击中，血班速前抢救。高速大量反应，高速进入战区。来高速了，高速。欢迎战区，欢迎十路，欢迎十路。在军机瞬息万变、海上诡谲难测的大海上，各种无法预测的突发状况可能随时发生。为了让每次的任务都能迎刃而解，日复一日严密精实的做好各项常规训练是化险为夷的唯一捷径。然而经过一整天的晕船折磨，再加上身上沉重的作战装具，艺人们的精神跟体能早已不堪负荷。看着眼前泰然自若的海军弟兄，艺人们的敬佩之心油然而生。